家居安全。我們要注意家居安全，不應該隨意接觸危險品，還要小心用電，千萬不要做危險的事情，也不可以隨便讓陌生人進入家中。遇到意外時，我們應該立刻通知成人，讓他們處理。家居安全，我們要注意家居安全，不應該隨意接觸危險品，還要小心用電，千萬不要做危險的事情，也不可以隨便讓陌生人進入家中。遇到意外時，我們應該立刻通知成人，讓他們處理。